欢迎来到戴姐的金牌新春特别节目，让孩子们运动起来。我是令，今天是大年初一，我给大家先拜个年，祝全世界各地的战友们阖家欢乐、平平安安，然后灭共事业蒸蒸日上。非常开心，我们这回终于请到了我们的大当家叶昭颖女士。战友们都特别想念您，每一次节目都会说叶昭颖女士又到哪里去了？为什么没有上节目呢？这回您终于出现在我们镜头里，所以先请您跟大家打声招呼啊，还有来分享一下，如果可以的话，分享一下您最近的生活，还有听说您在弄有机农场是吗？这个好，谢谢您。这个果冻，还有塔沟米，还有北美教练，这个先给你拜年啦！还有好，全球的战友们，这个新龙年第一天，正好赶上我们的直播，然后今年大当家的，对啊，我不是大当家，我们这个。郝海东同志才是我们家大当家的，我代表大你们当家，互为大当家。这个给全球的战友们拜年啦，还有这个包括战友的家人们、孩子们，今天我们的这个主题是让孩子动起来，不知道接下来后面会有什么这个，是有什么样的话题啊？这个。先交给国栋吧。好，全球的战友，祝全球的战友龙年大吉，万事顺意啊！咱们这个刚才这个另也讲，咱们的战友一直发信息啊，说咱们那个昭颖女士去哪了？一般的活动啊，就是郝董叫是这么叫郝董，其实在家里是其实就是 CEO。那么这么今天嘛，这个大年初一。公司的 CEO 给放假了啊，小叶给 CEO 放假，董事长大年初一出来主持工作，正式出来工作，把这个开头开完了以后，后边 CEO 再出来干活啊，是这么个情况。好，塔公面啊，塔公面，大家好，我是东京银河系的塔公面，非常高兴，祝大家新年大吉，龙年快乐。然后我们呢，今天很荣幸的邀请到了我们董事长的管理人，叶昭颖大姐，对，哎呀，这个，董事长，那喂，个，你喂，这个国栋，那你得把台子一直搭着啊，别到时候又把台子给我撤了啊！100%的重大活动，把重大活动铺红地毯啊，铺红地毯请出来，好，好的，今年今天是过年嘛，我们就展望一下未来，聊一下非常轻松的话题，看一看新中国联邦的孩子未来会，在体育方面有哪一些选择。那我们会分享一下，因为我们来自于现在住在不同的地方，比如我自己住在英国，我知道国栋哥住在荷兰，然后塔高米是来自日本，然后叶女侠不用说是在西班牙的。我们想把这几个国家孩子们的运动的情况呢，跟中共国的孩子做一个对比，然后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塔高米可以从您先开始吗？说一聊一聊对日本孩子们的情况。好的，好的，刚好这个话题对我来说应该是个比较熟悉话，因为我毕竟我的孩子就在日本上学呢，从小学呢现在上到初中，这个我就可以把我查到的和昨天专门给我女儿做了 interview，询问一下咱们学校里边的体育开展状况，然后我做了一份那个 PPT 资料，可以给大家稍微简单的介绍一下，就是关于现在日本的孩子们他们在日常生活中是怎么样跟体育。产生这个就是跟体育结缘的。好的，那个，哎，北美教练，你可以把那 PPT 先打开一下吗？好，基本上你看，就是他们学校中间活动是很多的，但是，根据学校状况不同嘛，就是你根据你的师资力量，你会开展不同的项目。主要就是现在开展这几个比较受欢迎的是棒球、篮球、田径、
足球、羽毛球，那个羽毛球还有剑道和游泳。你看，我就总结他们地位，棒球的确是日本最受欢迎的，包括它的商业化程度是日本最高的，所以它是在日本属于跟我们中国的麻将国粹的地位。篮球是确实开展的比较少，因为可能受点场地的影响，所以它暂时比较小众。田径是日本的传统项目，不用说了。足球是近几十年来。近30年来发展起来后，现在在孩子们中间是很流行的项目。乒乓球呢，日本曾经有过辉煌，但是后来我们也知道，它的辉煌被这个我们中国代替了。但是最近，特别是2000年以后，因为出了几个比较出色的运动员，慢慢的发现我，包括我孩子学校里边，我会发现他们也仍然有乒乓球部在活动。羽毛球因为是比较，就是对于日本孩子来说吧，他可能比较更容易上手，更容易亲近，所以。也比较有人气，剑道那就不用问了，那是日本的历史传统。那全世界啊，好像我觉得除日本外开展的不太多。另外，最后就是游泳，几乎是国民运动。我可以说句，我所见的就是我见过日本人可能几乎不会没有不会游泳的人，几乎没有不会游泳的人。好的，那个这样的我就一个一个的把这个介绍一下。那个 baby 教练可以进入到下一个那个画面吗？哦，下一页。好的，棒球是日本的国球，它其实流行进日本很早了，它在明治维新以后就进入日本了。棒球最早，它那个所有的术语是一个日本很著名的诗人叫正冈子规翻译过来。战后，特别战后，由于日本对美国对日本进行的战后统治管理，就美国那些流行的音乐啊、体育啊、就是文化就都进来了，所以战后那个棒球在日本有两大强队，一个是东京的巨人队，一个是。大阪的阪神队，东京巨人队这位日籍华人，他是我们大陆出身的，他叫王贞治，是日本历史上最著名的棒球运动员，激励着一代一代的少年。棒球现在毫无疑问，你到任何一个学校里面，你可以看见他有棒球部，甚至你每天在日本的每个城市每个角落，你都可以看见小孩在玩棒球。这是有关棒球的情况。那个北美教练，我有个棒球的小视频，你可以给大家放一下吗？就是棒球那个。他这个视频上吧，就演示他是平常的孩子们是怎么样在日常生活中吧，他那个就是他们去训练棒球的。立野学童野球クラブの歴史は古く。学校，他的运动场上，那个日本孩子，我觉得他们练棒球这帮孩子确实比较那个什么，意志比较好，就是一年到头，从冬到夏天，很热到很凉了，基本上训练是不断的。都，你看他这样，他应该都是在星期六、星期天，就是一般学校孩子们嘛，就会到学校，包括我女儿孩子去学校也是一样的，就在那里边，然后每天进行训练，包括这他们的教练，有时候是家长，作为这个就是义务人员、志愿人员嘛，跟他们一起参加。然后，哎，那个确实那什么的，有时候我觉得都挺辛苦，因为我有时候上班的时候，大夏天的，看见早上那时候都30几度。你能看到这帮孩子们在那个河滩上面，或者在学校里边，坐在电车上面都看得很清楚。还教练在旁边陪着，穿着你看他穿的衣服，夏天也是这样，相同的衣服，长裤长袖，然后戴着棒球帽训练，很辛苦的。好的，下一个，下一页，进下一页好吗？第二个是篮球，篮球是真的是很冷门那个项目。但是由于近几年他这个职业联赛开展，特别是这个图片上面左手这个，你看着像黑人选手，他是一个日本的混血，他叫八村垒，他加盟了那个金州勇士队和那个洛杉矶湖人，现在洛杉矶湖人队打得很好，所以在日本很受欢迎。慢慢的，这个篮球项目吧，也在日本学校里边开始流行了。包括我现在也可以看到，有些学校里边确实你过去看，你看小孩子在打篮球的也有。好的，下一个，下个就是田径。田径是学校里边最受欢迎的，就是日本人第一枚田径金牌是28年的阿姆斯特丹奥运会，这当时他就是田径金牌了。田径学校就是学校里边田径选手，这个真哎，我可是知道的，很受女孩子欢迎。田径选手身材比较好，跑得比较快，有些孩子长得也比较帅，一直是这个学校中间很受欢迎的项目，很受女生青睐的哦。好的，下一个，足球，这就是我们大家最关心的。足球确实在很多年前，在日本是地位很低的，屈居棒球、田径、马拉松、排球。这不是我说的，这我一个朋友告诉我的。当时他在学校里边是踢足球的，说我们这帮在学校踢足球的人，女生都不看。
说是都去看棒球去了，田径。不过就是93年季联赛开始以后吧，慢慢的这个足球项目哇，就在日本就随着他国家队的成绩的上升，包括他联赛这个开展，他文化的这个扩展，现在基本上就是在学校里边就是第二位了，仅次于棒球。现在孩子们的偶像呢，就是我们刚才看到这个左手这位久保建英，他现在西班牙甲级联赛的那个皇家社会队效力。啊，那个，哎，北美教练，你可以把那个足球的那个视频给大家放，就是演示一下。那上面就讲，你跟大家可以看日本的孩子是怎么样在他们的训练中间去享受这个足球的。幼稚园、保育园の年中組这か是ら、日本那个小青学少年足球俱乐部，他的足球俱乐部里边，你可以看到有很小的孩子，基本上是从就是未入学开始，到小学一二年级、三四年级、五六年级，有各个就是年龄层次的，包括他的教练呀、他的这个那个家长呀，哎，大家一起吧，就带着这个孩子在训练。这是在这明显是在一个河滩上面，可以看出在训练场，基本上也是跟那个棒球一样，到了星期五、星期六，大家一起来训练，度过一个这个很好的休息日啊，用通过这个足球呢，就锻炼孩子们身心的健康成长。这个就是我选那个，就是这是高年级的，高年级的孩子们，这个训练就是他这个上面有那个说明了，高年级孩子训练就比较严酷，就严格了，基本上跟大人一样。然后你看他们在场上拼抢的是，其实蛮激烈的，我觉得。但是大家通过这踢球吧，也都是一个个锻，就是按我们本贵先生说的是锻炼身心呀。这是东京的一个球队，所以他在墨田区是东京的一个区。好，乒乓球呢，这个我们都很熟悉了。乒乓球日本曾经也是强国，后来就衰落了。不过2002年、2000年以后，就福原爱是一个比较典型的代表。他从他开始，这个日本他成绩好起来了，这个慢慢也开始受欢迎了。我们这个我特意放了两张他照片，左边是他当国家队的，右边那块他才5岁。你们可以看到，5岁的时候他就在台上开始打乒乓球了。包括现在我女儿他们的学校里边，我也曾经看过，他们也有乒乓球部，然后去的学生也挺多的。那乒乓球部反正听他们说，其实训练也挺那什么的，挺认真的。大家也是每个星期六早上要过去训练3个小时，还要在什么坡上跑步，也挺辛苦的。好的，那个北美教练，下一个可以吗？下来就是我们 羽毛球的亲民项目的羽毛球。这个左边这张照片是我们的 赵英姐和她那个好朋友，我专门查过，米仓加奈子是吧？这个赵英姐，这应该是你2016年去日本时候和她一起拍的合影吧？对对对，还记我得还吧？有对，在当时去看日本公开赛的时候，然后哎，正好在观众席那儿碰见他，因为我也没想到，就是他正好在那儿，反正正好我们俩就一块儿拍了这照片，也是很多年没见了，对。是的，这个刚好被我给搜到了，因为这是在他那个他写在博客上里面，我找到的。然后就是你乒乓球跟羽毛球比较接近，羽毛球也是因为近20年来吧，它也出现了一些比较优秀的选手，所以这个慢慢学校里边它也比较容易开展，因为你有个拍子，就基本可以打了，网没有都可以打在下边，跟我们小时候打差不多。所以慢慢的，他的学校里边也有一批人开始打羽毛球了，因为，是的，那个，对，其实日本羽毛球最早在，好像很早的时候，他们就还可以，就是说不是那么的突出，但是他一直都还可以。然后呢，在90年代，就是当我进国家队的时候呢，他们，在大概整体的男女整个团体的水平大概在。第10左右，就是国家的整个水平啊，大概在排第10左右吧。然后，近大概几年以后，就是他们为了东京奥运会，然后他们专门拨钱，什么就是是的，跟乒乓球一样，就是是的，然后一下子请了这个朴柱，以前韩国的那个男双的，这个最好的男双混双的一个选手，就朴柱凤，现在是日本的。队的主教练，然后他们搭建了一个体系，然后就专门，就是，具体什么体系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一下子你就感觉到他完全跟原来是就不一样了，
就是他们一旦钱花下去的时候，你就能看见那个整体的这个效果。而好且就是好像就我觉得这到处也是日本羽毛球场挺多的，反正他就是的，在体育馆里面，反正哎，有是的，是的，在这个时间段篮球，这个那个时间段羽毛球就是这样，对吧？对。我当时我在前两年在日本的时候，有个朋友也是很喜欢，就是羽毛球算是球迷吧，就是早年间30多年前他去日本，然后每年我们去比赛的时候，他都会来看我们比赛，然后就这么认识。完了前两年去的时候，他说去打羽毛球吧，我说行去吧，然后就他带我去了个体育馆里面，然后我就知道这个日本的大概羽毛球场它就是这种形式，不像中国很多球场它就是它羽毛球场它就是羽毛球场，它没有不是一个综合性用的啊。然后日本它就是包括欧洲也很多，它都是综合性用的。这个时间段羽毛球，下个时间段什么，它分配的这个资源它会很合理。你像中国有些球场，它就你如果不打羽毛球了，你没有那么多人的时候，你其他的它也不弄，它就是资源分配的非常的浪费。哎，好，这个赵英姐讲到这儿，刚好那个你挺了解日本的，我刚好准备了一个日本羽毛球的小视频，跟你说的情况一模一样。哎，刚好让我们那个北美教练给我放一放，看一看，这个太好了。然后你看，这是他一个中学里边的羽毛球，其实就是赵英姐所说的，他有就室内的一个场馆就行，他们只要有这个旁边那个可以移动的这个网子这个设备。大家就可以在里边打，然后就按你说的，按时间不同，哎，这会儿我打羽毛球，那会儿我干别的，等会儿那个再往后边看，你会发现确实就是，甚至这一个体育馆嘛，它就分成两个部分，这部分吧是打羽毛球，那部分是干，它这是武道中心，武道日本的武道就是剑道还有柔道，所以你等会儿你可以看到他们在训练的时候，在武道中心上能听到剑道的声音，为什么呢？看后边的背景的后面，一帮人在练剑道呢，啪啪啪啪的。バドミントン部の練習剑道很に、有意思，是剑道，剑道基本上就是日本开也的，有日本有几项相扑，什么剑道，还有什柔么道，柔道，柔道。柔道，你像国内也有柔道好些国家也有，但是你说相扑、剑道就是这种项目是基本上别的国家都没有，只有日那本个。传统的这个项目。是，这是到现在是只有日本有。其实据我所知，不论是柔道还是相扑，最早的起源都在中国。因为那个相扑，我们过去在那个《水浒》里边说那个浪子燕青嘛，他就是很擅长一个相扑的人。那个你看《水浒传》里边有的，宋朝就有。而那个柔道，甚至说是据说是一个中国人。传进日本，他叫陈元云，他是个明朝人，就是明朝末年，当时中国发生混乱了，有一大批明朝的学者就流亡到日本了，有几个比较著名的流亡到了日本的这个贵族家，德川家，就德川幕府德川家，但是他没有去德川本家，是在分家，那个有一个叫朱顺水的去了水户的德川家，他在东京那个后乐园有个小池上后乐园是朱顺水给建帮设计建造的，还有一个叫陈元云的来到了。尾张德川家就是我们在爱知这块的德川家，他是在少林寺练过，那个人在少林寺练过，然后他在尾张的德川家吧，作为当时最高的学术顾问，同时他把柔道，就这是个传说，把柔道带进了日本，都会有很多讲究的，所以大家如果研究日本研究时间长了吧，你们会发现在日本中间有太多中国的元素，是几乎是日本和中国这两个国家都不可分割的，太多东西是不可分割的。再往前推，甚至可以推到日本的神话时代，是否研究或者参考了中国的《史记》？这是我自己研究的结果。好了，那个不好意思，就是说有点说偏题了。那个那个北美教练，我们教下一个，基本上快啊！对了，哎，这就是讲的剑道了。剑道实际上它是起源于日本江户时期的，就是中国清朝的时候，它是当时日本武士的必修课，所有的武士要练剑道。但是后来日本进入明治维新以后呢，就武士这个阶段，这个阶级就整个被废除掉了，所以当时几乎就快没落了。但是没想到在明治7年的时候，日本发生一场内战，叫
西南战争，就是当时的武士和他的这个武士阶级，就最后的武士阶级和他的政府发生矛盾了，打了一仗。我们看过一个电影叫做《最后一个武士》，那个电影呢，背景其实就是西南战争，但是那个电影演的是乱七八糟，里边内容是关公战秦琼，就是胡说八道。不过这个没关系，就后来在那场战争中间吧，就有一帮剑客组成的，他一个叫政府军的拔刀队，一跟那个明就是萨摩的叛军嘛，作战下就立下很大的功劳。就日本人重新就发现，他说剑道是有用的，所以他就把那个剑道列为日本警察的必修课。你们如果去日本皇宫的话，进门的那个地方，你可以听到有人在嗷在那叫，然后听见咔咔咔声，那就是日本的皇宫警察在练剑道的。我是亲耳听到过那个，包括过去明治时这代，你们个看，好像，对，这个好像剑道好像在英国好像还有，当有然它这种就很小众，因为我之前那个谁，有个朋友就是廖辉的儿子，他在英国留学，然后他在英国他玩剑道，然我后觉得英国的剑道可能跟日他本好的像。不一样吧，因为它叫那是击 fencing 剑吧，吗是击剑，？Fencing 是击剑的，那是您击剑。不是就击是剑，剑他道，就是剑道，是剑道，但我后来就觉得这个剑道应该是就是他们所就像你说的什么就是比如说皇室啊什么有什么这些人他玩的一个东西，对。它是应该是一个非常小众的一个群体在玩。但是那个，但日本剑道其实是每个学校都可以开展的，就是那个，对，日本像它是一个传统的一个传项统目，项目，对，对，它是别你不管它是不管你什么别的国家你玩不玩，它也不要求说你必须要有比赛，有什么很大的这种商业的东西，但是人家就是不丢掉它的这个传统的东西，对的，是的。就像相扑一样的，对吧？那个，我女儿他们学校有剑道部的，我曾经亲眼去干过。他们剑道部的学生就是戴着那种头盔，还有护甲，拿着那个竹剑练。那天估计是太热了，大家在体育馆里待不下来，就在外边练。你看那操场上一帮人，很奇，就是按我们看很奇特的风景，一帮穿着剑道护具人拿着个刀，哈哈哈，就在那练。那个，哎，北美教练，你把那个剑道的那个小视频给大家放下，大家就可以看看平常日本的孩子们是怎么练习剑道的。哎，对了，你看见没？就是这样子。对啊，我觉得他们这种训练，他是练这个人的一种精气神，这是种的，精神的一种传承。是的。你想，这个你说他，我不知道在日本像这个剑道，他这种比赛，他这有种的。比赛，他是就是，看他的这个商业模式肯定不会像这个它足不是商球业啊，模式，像棒它球不的是。那样似的，是吧？没有职业联赛，对。是全国性比赛。然后每个，请讲。他只是在比如说中学生、高中生，在高中生以下的这些阶层来开展的项目，等到真的成年了以后，他应该是没有这种比赛的，对吧？有社会人，就是说公司职员、业余选手有比赛的，业余选手就是自己搞对，的自一娱自些乐。自己的一个什么联盟也好，一个搞的一个协会也好，自在那儿自己搞的，就是说，全所国以剑说道他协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商业价值，它不像是这个足球啊，或者是这个，完全不是一回事儿，对呀，真的，就是这样。他其实我认为他们这个修的是这个人的一个精气神，一种传承的一种精神。是的，那个这点我就多讲讲，就是日本的，他在中学里边吧，他的体育课里边有一个叫武道，我们叫文武两道嘛，他们讲究文道和武道。所有的武道是日本学生的一个必修课，就是在中学生、高中生里边，武道包括几个项目，过去只包括两个，一个是柔道，一个是剑道，就是学生、中学生和高中生必须练这个。但是最近由于这个，毕竟有些孩子对柔道或者剑道吧，还是比较，就是说身体如果你说先天条件不行的话，还是比较差的，所以他们又加了一点，就加了一个舞蹈。日本现在学好孩子舞蹈的，所以他们舞蹈就成了三个，就是柔道、剑道和舞蹈，你可以自己选。基本上男孩子都会选柔道。我包括我问过女儿，他们班上很多同学吧，是买男生要买柔道服的，就是上体育课练柔道的，而女孩子可以选择跳舞。
文武两道他很重视，他这个是写在日本的全国教育大纲里边必修课。好的，那我们讲一下最后一个项目吧，就是那个有没有讲？对了，游泳，游泳是日本的国民项目，但是他就说我们都知道日本是沿海国家，过去还有海盗、渔民什么的，他们其实都会游泳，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游泳是现代游泳，这是在也是明治维新又传到日本，也是1928年的那个。阿姆斯特丹奥运会，日本几乎就是日本是第一次拿了奥运会的游泳冠军，但是他并没有导入学校，导入学校是因为我这儿写1950年到1954年，日本曾经出过5次海难事故，这5次海难事故里边有2次是学生旅行出去的，每次海难事故都死了100多个，就是那个学生，所以这是一个原因导致了日本就文部省嘛，他就把这游泳课程他作为必修课。就导进了日本的这个小学教育，就是学生教育、学校教育了。这是从小学到中学到高中都有了。所以你到日本学校去看，每个学校一定会有游泳池，一定会有游泳池。到了夏天，它游泳池灌上水，它就是它要有游泳课的，每年都有。但是除此之外呢，因为我们知道游泳实际上是要训练的，不然的话你是游不好的。所以日本有各种各样的游泳训练班。几乎我见过的每个孩子从小都去练游，除非身体条件，就是说生理上决定你太弱，你实在没法去游泳，没法游的话，一般生理条件允许的情况下，家长都会让孩子去游泳，这是没有任何疑问。我的孩子也去游过，游过几年，就是但是很遗憾，因为这个新冠导致他游泳课是中断。本来我们计划是让他把4种泳姿都要练会的，最后就是练蝶泳嘛，练会了就可以结束了。但是很遗憾，我孩子只练会了2种。好的，这就是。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首先日本它是一个这个岛国嘛，它就是在这个海的，它水特别多，然后呢，这个你游泳其实它就是一个，就我认为也是人就是你必须要学会的一项生存技能，它是一项技能，对吧？你不管走到哪儿，你出去玩儿什么的，你多多少少你可能碰见河啊、海啊什么，你都有可能会碰到。那你一旦发生有一些意外的时候，你这个就是你的生存技能了，对吧？你不就不管你泳姿你泳得多好看，只要你会，你能不在水里被沉下去，这就 OK 了，对吧？我觉得这个他们这个，这个必修课的，我觉得最主要的原因应该也是从生存是的的，生角存度技能，来考虑，对。对的，对的，对的，是的。好，以上就是我想给大家介绍的有关日本的这个孩子们开展的各种体育情况的一些介绍。好，交给您。好的，非常感谢曹公密的分享，非常有意思。说到关于生存方面的，那我也来想分享一下英国这边的。英国的话呢，我就是没有准备非常多的视频，但是呢，我想跟大家说一下它的体育课的不同呢，主要是在我们可能没有那么多的，比方说乒乓球、羽毛球。或者是剑道这些是没有的，但是比较多的就是有橄榄球，还有曲棍球，就是 hockey。然后我们会穿着溜冰鞋，如果是没有冰面的话，就直接穿着旱冰鞋去打那个曲棍球，这种也是一个课外活动，在公园里面都可以打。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就是，除了体育课之外呢，有一个课外的活动非常的火，是从14岁开始，所有的英国的学生都可以开始，做一叫做 Duke of Edinburgh，是叫爱丁堡公爵奖。这个是一个项目，是在所有的英联邦国家好像都有这个项目。是每一个学生呢。他们要完成4件事情，一个是第一件事情是户外探险，就是你需要花至少2天1夜的时间，跟一些又跟几个人在外面爬山啊、露营啊，然后烧饭呐、啊，然后或者是划船呐、啊，完成一下这些活动。然后这是第二个是志愿服务，就是我们需要至少要30个小时的服务社区，然后学校啊、医院呐、养老院这样子，第三个是学一项技能，比如说
学一个乐器，学一种语言，这一个呢也是其中的这个爱丁堡公爵项目的一部分，第四个呢就是体能，选一个体育项目，就是体育运动，跑步啊、游泳啊、健身，这四项每一个都要达到一定的时长要求，然后达到了时长要求之后，我们可以申请一个就是爱丁堡公爵奖项。然后呢，这个奖项有什么铜奖啊、银奖、金奖这种奖项呢？我们会收到一个证书，这样呢，它是在申请将来的大学里面，他们都是会看这份，就是证明你在学校里面其实做了很多很多，就是除了课内的一些什么数学、物理、化学这些课程以内的事情呢，你还其实在做了很多课外的事情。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其实就是那个户外探险的那部分。我在这里找到了一个视频，请我们的北美教练可以放一下吗？那个英国的。对，这个是 Duke Valley 馆，你看他们就是，就直接是背上背包出去，相当于其实就是出去爬山，但是可能有一些，我们是从14岁的时候也可以就开始去参加这个项目，或者是可以年龄大一点点，有大学生也可以继续参加，然后就是网上的会有一些视频告诉你怎么去收拾你的行囊啊，然后要带锅啊，带一些就是烧饭的，就煤气这种，然后放在背包里面，然后跟大家一起出去，然后找到处可以采一点。我们很喜欢去吃一些就野果，路上的野果也可以摘来吃。反正很多朋友也是很不怕死的，就到处会吃一些东西。还有这个就是有一些钓鱼的也可以去钓来，这样子的话呢，那个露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去烧一些、烤一些鱼。对，这个是英国的。这边的海陆户外生存的一个项目，这个是很多公立学校可能会不太，他会鼓励所有的学生去参加，然后英国的私立学校是要求所有的学生都必须要参加这种户外的学习的项目。对，这个是我分享关于英国方面的，那我们要继续看一看中共国的，可以放一下然后我们王大哥可以做一下点评吗？关于中共国的一些，好，好的，现在小眼镜这儿，个小胖墩儿。现在我们的视频上面是可以放出来，在好青少像年的大身家体。会说就是我们的体育课是都会换成数理化、英这些课程，然后大家就没有时间了。然后这个是在一个评价说现在孩子都现在都不出去了，但其实主要就是考试压力嘛。体育时间不够，体育运动强体度育和时间活这动样方，子的话就不够了。这都是我们过去青少年体育里头的问题。这个是一个视频，还有一个视频，我看到他们，这是一个个小姑压娘。腿的视频啊。这个我不确定是每个人都会经历的，好像只是特殊的，当你是经过一些特地的训练指责这样做才还会是有错的的，一个还视是频。奏效。如此高强度的拉伸，伤到肌肉和韧带怎么办？孩子们好像有一些人是被拉伤了，因为需要这样的训练。我不知道叶女侠会不会，我不知道你们专业的训练会不会需要压腿，或者是5岁女孩这中，样。我们羽毛球没有这么，这些羽项毛目这一般种都都是是，跳水啊，体操啊，武术，艺术体操，对，武术他们武都术啊，会这样，对，因为这个就是，指责这个。
我在浙江省队的时候，当时我们的和艺术体操它是共同在一个馆儿里面，然后一半艺术体操，一半是我们，那就经常听那边上就跟杀猪一样，就吱哇乱叫的，就是这样子。那有那些体操队的之前有就被教练活生生的就拉断了筋的，就有这样，他可不管你，所以那。天天拿棍子砸，天天拿棍子砸，这个小运动员对呀、啊，他啊，就拿东西硬的东西，一个像这样子，刚才视频里面这样子在那儿压，然后他就两边的脚，你再比如靠着墙角，让给你顶在那儿，你动不了，然后教练在你的屁股后面给你顶住，就这么就是硬拉。视频放完了是吧，丽？视频放完了是吧？对，视频放完了，我好，想问一下。我讲讲哦啊，就，sorry，是你继续。因为我在青少年，我是02年、03年，我退役以后，我就带了一帮小孩儿，那帮小孩儿就是89年、90年以后出生了，这帮小孩儿。那么我带他们以后，带他们的时候，我当时。咱们那个那个情况就是，我也没经过教练员学习，啊，咱们其实严格上，中国这当时那个年代都是无证上岗的，都没有证，啊，就是你反正觉得你是那个职业运动员，退下来以后啊就可以去带小孩儿，啊，这个都非常就是说没有一个标准的啊，也没有说经过培训。那时候带上我那帮徒弟，你像踢球的那帮小家伙，都是这个身体素质各方面都是没问题了啊。但是就出现什么情况？哎，有一年我带他们在秦皇岛比赛，第一天比赛，第二天调整的时候，我就叫他们，哎，突然看着这操场上有个单杠，我说哎。8×8单杠，叫小子们8×8单杠，二十多个小家伙，出现什么情况？20多个小家伙，连守门员啊，我们的守门员都没拔，一个都没拔起来啊，只有我有一个这个我那个队员，是他爸爸喜欢这个单杠双杠，哎，天天叫他练，哎，这个家伙厉害，拔了10多个，然后我就问他们，我跟他们就跟我这帮徒弟聊天，我说。我说你们学校都不练，都不练这个，因为小叶，咱们小时候，我海东，我们小时候都跟猴子一样，就上墙爬屋，打单杠、双杠，是吧？这都是咱都不可想象的事。哎，我问他，我说你们班里就是上体育课不8×8单杠，弄弄双杠什么的？他说从来没有，小学也没有。啊，你想想。踢球的孩子连一个单杠都拔不起来啊，你包括就是刚才放的视频里边那些搞笑的视频，跳高啊，跳高跳受伤了，跑步跑受伤了。咱们校园的孩子，这是我这是20多年前，我带小孩的时候，我和这个学校里沟通的比较多啊，我经常走到校园里边去体育课。老师，这个体育老师为了避免出现意外情况，他踢球根本不敢叫你踢球。踢球，万一就摔倒了，破个口子怎么弄？啊，要破了脑袋怎么弄？他就防备，就带一个，也有出现什么情况，跑个800米，跑休克了，孩子跑休克了，直接，因为就什么平常运动非常少啊。哎，他们就开始，这个体育老师吹着哨子，走圈还不让跑啊，上体育课走圈，你说有，你走圈多枯燥啊！但是体育老师，这个他没责任，他怕万一跑出事来，搞个对抗项目，不管是打篮球、踢足球这些对抗性的项目，有危险的项目一律取消，而且校长都就是还嘱咐。别弄大了啊！这那项目坚决不能弄。
啊，那个，可以，你那边，你不是和东哥也不是带孩子，就是那时候那个情况，是不是和这边差不多？啊，就是我们就是嗯。我小时候在小学在杭州的那个学校里面的时候，你想我们那学校里还有2个竹竿呢，你下了课你都可以爬竹竿去，包括嗯，有那个梯子，就是那个梯，然后就一荡一荡，然后你可以这样前走的，就是挂在上面，就是像猴子一样这样往前爬，你往前往后的你都可以。那我这时候是一我们一铃一声一响，我在就全部就都冲在操场上，都在操场上玩，没有说这时候老师说，哎，你不能出教室。到后面就是我孩子当时，开始的时候是在中国小的学校，在海淀外国语上了4年，这个小学，我当时为什么把他先送到这个中国的学校，因为我想着让他先学一下中文。如果直接去国际学校的话，那他的中文肯定就不行了。就是我当时是这么想，所以我说得先学点中文，因为写字啊什么，你毕竟肯定比国际学校好，所以当时就给他送到中国的学校去。那就是，这个体育课经常都是被留在那写作业，包括。有孩子，如果这个学校里面出了点什么事儿以后，那经常下课了以后，老师都让他们在教室里待着，让他们除了上个厕所以外，这外面走廊上他们都不让去，就是这样。所以就是咱们中国的这个教育简直太可怕了，包括他们那时候的体育老师，那体育老师根本就不懂体育。就扔个东西怎么扔，他的这个动作都是，就孩子回来跟我讲，我们的体育老师可厉害了，告诉我们扔东西这么扔。然后我一看孩子，我说老师是教你这么扔的吗？他说对呀，就这么扔。完了以后，那我就想是不是我孩子的接受能力不行？然后我到学校的时候，我问问其他的那个孩子，我说老师教你们体育课怎么扔东西，他们每个孩子都说这么扔，然后我就要疯了，我说这体育老师他知道这个体育吗？扔东西应该是用你的身体，你的手应是怎么摆，就是他完全都是不懂这个体育的老师来教体育，就所以。他就是糊对体育课，他就是一个糊弄，他根本就不是什么真来教孩子的，就是这样。好的，郭总。咱们就是，你像我孩子从上小学，包括我接触，我带的队员是在中学，我就接触很多，就是我校园，就是校园里边的小孩子我儿子他班里开运动会，他们班主任都跟我说这个，叫我王教练，当时我不是当教练，王教练，你帮着过来指导指导，我去指导啊。他们总是接力要指导，跑步不会跑步，真的像你讲，摆臂都不会摆臂啊。对，所以我想我那时候我在小学的时候，我那个体育老师，那他都是田径，他啥都会，包括还有叫我们背越式、跳高。哇，他怎么保护？他一套东西，他然后跑田径，你接力，你怎么接棒？跑步姿先教你跑步姿势，所有的这些田径的嗯，最基础的东西，那田径老师那绝对太，我现在想着我那田径老师太牛了，我们那时候还在学校里还穿钉鞋，他教你穿钉鞋，穿着钉鞋怎么跑步，那他全教，那不是吹的，而且他。当时我是不知道他到底是不是这个专业，专业田径队退下来的，好像看他现在想看他样子也不是啊，他就是一个反正体育老师，但是这个体育老师教的在学校里是这种程度，然后我再看到我孩子的学校的小学里面的体育老师教我孩子的
这种程度，那你说我这心里，我觉得多气愤呢！我说现在的这个就是一代不如一代，这老师的这个知识水平也是越来越差，就是越来越不负责任，因为他们觉得这个体育无所谓，糊弄一下，对付一下就行了，根本就不会在意你所有的。对孩子是不是教的正确，所有的东西是不是对你的孩子是不是有用，他根本就不管这些东西，他都是为了上面的应付考试，对，应付一些东西。加分儿，现在就是这个小升初，这个前一段踢足球、颠球又加分了。好了，这下子又要上课外辅导去，足球教练又吃香了。一堂课一两百啊，单独上课就练那个颠球，啊过杆儿，还有过杆儿，这又出来事儿了。哎，一开始是跑400米，我想800米。呀，这个家长又找上中长跑老师去练练跑圈去，因为加分嘛。但是就是咱们这个现在咱们青少年的身体状况，中国的整个身体状况，这个确实是东亚病夫啊。运动能力已经说不好听了，正常的就是正常的标准都达不到。啊，不用说他不跑步，力量啊，身体的协调性啊，除了戴眼镜的啊，你看从小学除了戴眼镜的，要不就是胖子，要不就是瘦子，啊，没有一个像样的，啊，你要是要有个像样的，像我儿子那样一出来一看那就踢足球的啊，一看那小子他就不一样，其他的孩子不参与这种，没有机会参与这种啊踢足球也好，或者是。田径也好，几乎都是一种中亚病夫的状态，亚健康啊，亚健康，全部亚健康，啊，哎呀，对呀，那个，对，他高明，你说，我觉得那个我们国栋哥说的太对，因为我专门观察过日本的小孩儿呢，我专门观察过日本小孩儿，我就发现他们的中学生里男孩儿，除非先天有点什么问题，那没办法的，后天的孩子没有一个胖子。女孩也一样，女孩可能日本女孩都要减肥什么之类，但他们男孩没有胖子，你找不出来的，真的找不出来。就刚才国栋哥说的拉那个单杠的事情，我听了我光想笑，为什么呢？我现在家里天天还拉呢，我还能拉十几个呢，然后那个撑双杠，我撑是20个没问题的，就那玩意儿不难，只要你练，练上半个月。他估计那都列入危险项目了，单杠、双杠，摔了怎么办？摔个脑震荡了怎么办？哎呀，他们这个校长对这些这就属于危险项目，严是重你禁旁止了保护，啊！不是你在旁边保护不就好了吗？这学校这旁边保护不就完了吗？没有负责任了，保护的不他对，们他们他们的办法就是停止停啊，止。停止，走，他们就是在校园里边走圈儿，这个安全啊，相互之间也不碰着，啊，也不撞着，这个走圈儿啊，坐下休息休息，一堂课结束，啊，现在都学校，你想想，他现在就是学校的接力啊，变成什么接力了？原来咱小时候有四乘一、四乘嗯，四，4×8没好像有也，啦，没有啦。你看他后面，现在变成这个八个人接力，这个一人跑50米，不跑多了怕跑多了也怕出事儿，四乘四取消了，不敢跑，四乘四距离太长，这个强度太大，怕跑死人怎么办？干脆这个项目在学校里啊，小学里边取消了这个四乘四啊，四乘一变成就是8×50。啊，这些状况，在学校里，你想，你从小就和世界脱轨了。这些项目在世界上都没有的项目，在咱校园里是，都发明出来了啊。我看我那亲戚的小孩，真的，嗯，我会发现，我没个见过本人，我就光看照片，所有人吧，多多少少都有某一个地方要胖，要不就是脸胖，要不就是肚子胖，要不就是整个那个体没型，有你朝怎么气。看嘛？没有朝气，真的是这样。没有朝气，咱就校园里边，我去的多，
校园里边小女孩反而厉害，经常看小女孩掐着小男孩在地下，还就在地下掐，掐着在下边啊，就校园里边的小女孩都很猛啊，小男孩都跟娘们儿一样，啊，全小娘们儿啊，一点生气没有，嗯，就是你看，是我你在西班牙，我就观察，我就看见，就是你像，他我们每一个。就是说怎么说小镇吧，反正一个小镇、一个地方、一个区域，然后它都每个区域都有不同的馆儿，完了以后它都的项目，你上面这个项目，它底下这个别的项目，它都会区分开来，它不会说政府就全部都哪个流行都弄哪个，它不会这样。然后你像我们这边。你就这么小的一个村里面一个小镇的边上的，然后他都我们上面有一个艺术体操，你知道我在西班牙基本上都没有看见什么艺术家，他在小镇上面他就有一个艺术体操团的，我也没听见这个馆里面那些孩子吱哇乱叫啊，也没有啊，这而且家长都在边上在外面等着看着什么的，那你要是像。刚才视频里的那样是中国这些家长如果都在边上看的孩子都这样的，你说还家长还能送孩子去吗？对吧？然后他们一到了周末那全是比赛，就参加各种各样的比赛，什么羽毛球的比赛，什么老师带着孩子去参加什么网球比赛了什么，他就是各个或者是你在俱乐部去训练的这些孩子也然后教练会带着你们去参加各种比赛，这全是这样，到了周末就都是比赛。这就是咱们这西班牙这边大概的孩子的体系，然后他们也是当然我的孩子当时那时候在国际学校，在中国的国际学校，那都是就英国体系的国际学校，那在就是他们是每一个学期就是一个春寒假以后的一个学期和暑假以后的一个学期，每一个学期它都是有不同的项目，它都会换。就说比如这个学期足球游泳，下个学期什么长跑什么篮球，他也对那时候还小，他不叫篮球，他们打的叫 netball， 就是那个、对，这就是小的时候反正他就几个就都往一个篮筐里投这样，然后他反正他就是不同的，然后这个学期有羽毛球，那个学期什么他全是换着不同的各个项目，他让你所有的项目孩子们全都去接触，然后最终你孩子喜欢什么项目，可能你自己家长再去，再去在课外，然后周末你们再去参与这些项目。你像西班牙的孩子差不多，三点多他就下课了，然后后面就全是玩的时间，然后参与体育运动。你到周末了，全都是背着这种运动的包，穿的运动服，家长带着出去什么的，全是这样，包括在街上走都是这样，没有什么，也有上，比如说上英语课的，也有，我也看见，但是你说整天在那儿写作业的，我看好像应该没有，而且你看。孩子，老外的孩子是戴眼镜的，没有那么多，不像中国的这个比例这么多。咱们那个比例，70%都有戴眼镜，对吧？最少10个里面有7个戴眼镜。但是，在西班牙，在国外这个，他肯定是反过来的，他不戴眼镜的是少数，不戴眼镜的是多数，基本上很少，就是，所以咱们看。人家中学，咱小学就开始戴眼镜，人家的中学戴眼镜都很奇怪了，很少。戴眼镜有中国孩子，咱中国孩子就戴着眼镜，哈，我对呀、啊，这个戴眼镜一个是先天的，
还有一个不就是你小的时候，你其实孩子眼睛很多东西他都没有发育好，你整天在那儿看看写什，看看什么那么字啊什么，整天在学习费眼睛，你让你不让你这个眼睛休息，那他自然慢慢的他就会越来越近，而且孩子看书啊看什么东西的时候，他肯定就写的作业就越写越低，越写越低，这个头就低下去了，对吧？那所以这个东西它就是你太小了，你老让它这样子的时候，它没有发育好，它就会变成近视。还有一个小叶，你有没有这种这个，就是中国的孩子戴眼镜是个什么标准？学习好，啊，学习好啊，戴眼镜，哎，学习这是个标准啊，哎呦，就学习多刻苦，戴小眼镜不好意思吗？啊，对。在中国是这个情况，哎呦，学习好啊，戴眼镜有学问，啊，人家这真是你找不到，中学，这个国际中学1000多个孩子，你找个戴眼镜，我刚才说就是咱我认识的中国咱那个我那个朋友的孩子，啊，就他戴个眼镜，成天这个眼镜还看不清楚这个马路啊。就跟他要走路，他走路就好像就跟着闭着眼走，戴眼镜看不见旁边走啊，那种感觉啊，学问太大啊，学的就是看不见东西了，是吧？啊，哎，你说我们那时候作业肯定没有像现在那个孩子作业那么多，然后你看我们那一代的人戴眼镜基本上。没有对吧？就我们那时候在小学里在班上什么戴眼镜，那偶尔这么一两个，哇塞，30-40个人同学，对吧？对，他先天性，他有那个毛病，个别的戴个也是先天性的毛病，他没有啊，没有说是你因为学习好、学问大就配上眼镜了，这个没有这个情况，对吧？啊，所以咱们。这个墙内的这些家长们，你们这都应该反思反思，就是想一想，因为你眼睛你不可能换眼睛嘛，眼睛就坏了就坏了就没了吧，你不能换眼睛嘛，好像现在有还没这个技术吧，能够换眼睛的技术，所以就对，千万别让共产党给你洗脑了，你读书读得再好再那个。你身体不行了，你啥都没有，一切归零。你有再多的钱，你一切归零，就是这么简单的道理。不要被共产党所有的那些所谓的你成绩好了能挣多少钱了，当当当多大的官了，被这些东西所绑架，对吧？好的，累。是的，我发现，英国的和。我在英国的和在中国的体育课有一个非常大的区别，就是中国的体育课有一次，比如开校运会，当时有一个活动就是要跳高，然后老师就说那你去跳，我说我都没有学过跳高，然后他就说我们现在没有人要跳高，我就写了几个名字，那你就去跳，我当时就傻了。当然我不可能会跳得过去，因为我从来都不知道，但是英国他就我觉得课程嘛，体育课他确实就是会教动作教技术，就是会有50%的时间会教一个动作要怎么做，然后很细节，然后再剩下50%你再去打比赛啊什么的，这个中国教技术的时间真的是非常的少，在体育课的里面，甚至有一些活动，他会，比方说，甚至有一些跨栏的跑步，他会默认你会自己就这样跨过去了，他就说那你就去跨，他也不告诉你要怎么去跨一个栏，所以在我在中国上体育课都会觉得非常的不能理解，为什么你会默认我会自动会做这件事情，还有。现在还有我们有一个看到网上现在孩子就打着吊瓶，因为身体都太差，然后很多人打着吊瓶坐在教室里面，一边考试一边或者是做作业，教室里面全都是吊瓶，
因为身体的原因。我听到塔高明一直在笑啊。那个，我就说一下我上学时候我们体育课状况吧。刚才那个赵英姐一讲他们爬杆子，我就想起我爬杆子的事情了。我小学上体育课从来没人教过，我们老师那时候什么体育，不给俩球玩去，然后你爱干什么干什么，我们大家就玩捉迷藏的，顶多有一个女老师，哎，扔垒球啊，然后她就跟你说啊，垒球这样扔，你们就扔，我们就扔。上6年几乎没教过，后来是上了初中时候，突然我一个体育老师是个体院科班出身的，哎，这哥们儿行，给我们他真跟我说讲过跨栏的，说啊跑跨栏你要这样子，从一只左脚从哪儿走，右脚从那儿过去什么之类。我才刚张姐，你说你那个老师，我想那哥们儿真可能是体院科班出身的，所以他什么都懂，能给你讲明白。但是你想，现在体育科班出身的人谁跑了小学去当体育老师？这几乎都不可能的事情，对不对？干点啥不好呀？然后初中有2年，这老师还可以。到了高中，哎呀，我们又放开了，那老师又什么都不懂，然后上课就不教。但是那时候咱们喜欢踢足球嘛，老师哎，好吧，给大家个球，自己踢去。然后我们就高中上了3年体育，踢了3天足球，这就是我们上。后来是上了大学，大学的体育老师真的都是体院毕业的，所以那帮老师给你讲，你看发现。叫我们跳高，我跳高第一次在大学跳的。老师说：“哎，今天咱们跳高，这个讲背跃式什么技术动作？”哎，他真跟你讲。然后还有什么杠上动作，在杠上面什么练倒立什么的。那只有到了正规的学校，有正规院校的正规老师给你讲，才能给你讲出个这个。我说子丑寅卯来。至于那些我们很多学校老师，没有什么科班出身的，都不知道从哪来的，反正你去教呗，就完了，就这样子的。这个那确实，我这个很幸运啊，碰见我们这个老师，真的很少见。他啥都知道。然后铅球告你怎么扔，怎么跑的步，我们那时候还扔铅球的。你想，你小学里面，你就想吧，还后来还教跳高就跨越式，这就很正常。他还教你。那个当然就是我们几个，就是体育比较好的，他教你们背跃式跳高怎么跳的。你想这多难呀！你在这个学校里面，包括现在你看看学校里面有没有小学里面有没有给孩子跑步让他们穿钉鞋的，然后告诉你这个起跑器怎么用，有没有，对吧？这就是差距。很专业，很专业的起跑器和钉鞋这种东西，包括你起跑的姿势，不懂人哪能教出来啊？对呀，我们就对呀，因为我们后来就是小学里面就是几年级的，你反正各个年级的好的他都会选出来，因为要代表学校去参加这个运动会呀，要跟别的学校比赛呀。那到周末我们那时候也是去比赛呀，包括你运动田径运动会，你跑短跑的，他不是什么预赛、复赛，然后决赛，就跟那个。正规的比赛是一样的，要跑3次啊，他都有啊，都是这样子。然后怎么检录，什么都老师都教你嘛，你们自己，然后慢慢的你都参加完了一次一两，你都后面你就都会了嘛，都知道怎么样怎么去，然后只是老师告诉你几点什么时间，然后你后面都是你自己去准备啊，因为教练。老师就这么一两个嘛，他不可能你这么多孩子，他每个人他都要管的，你几点什么所有的一切，他就告诉你的时间，然后你们就自己都准备去，怎么做准备活动，提前多长时间，全都是让你们自己去弄去，就是这样。所以你说的，我觉得应该也有可能。我说太牛了，我这也是很非常庆幸哦。在当时学校小学的时候碰见这样的一个体育老师。是的，就很多事情其实如果用专业的一步一步的去教，对于大家就会慢慢的学会。但是如果不专业，就直接扔一个东西给你，你是没有办法去学会。对呀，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在小学以后，我们中国联邦的体系，我觉得在小学里面一定要是这个好教练，就是来带领这个孩子的最初的这个启蒙的。你就像我的那个孩子，他那个老师叫他扔东西是这样子扔的，
那你说怎么？你扔标枪，你肯定是手张开来扔，就像我们打羽毛球一样，你肯定是得手臂张开的。你说你这样子打球，你怎么打嘛？对吧？这就是一个最基本基础。但是老师教他这样子，他就养成习惯，他就这样，他就不会这一个正确的，这个姿势动作。再等到一个他再来改正确姿势动作，但他都废了老鼻子筋了。就是你最基础的时候教了你的东西，那你就后续的这个再学别的东西，就是非常快，就是很容易接受，而且就不也不会顺拐，也不会这些东西，你就全部都 就都对了，你知道吧？所以这个基础的时候是非常的重要的。王大哥，您刚才要说什么？没有，就刚才这个小野说这个顺拐，真顺拐啊，走路真顺拐，大部分顺拐，不顺拐不正常。跑步摆臂，哎呦，别扭着呢。现在就是咱这些孩子，这一批一批的，现在的运动能力啊，简直是吓死，就咱做运动出身的当教练，都吓死人啊。咱们的孩子都成这个模样了啊！不是，那你说国栋，你说有没有就是孩子有运动能力的孩子被那些教练教的都顺拐这好孩子就是好眼治瞎了，好眼也能给治瞎了啊！哎，国栋哥，要不你介绍，让国栋哥介绍荷兰的这个儿童的这个体育教育，因为我知道荷兰这个欧洲，另外荷兰应该是最好的了吧？荷兰、德国还是哪块？这全球幸福指数最高的这个孩子都在这儿啊，就是，非常他的这个，你放放那个这教练，俺们北美教练啊，麻烦你烦和放下。另外，咱们这战友有问题的，你那个令你也看看有没有就跟咱那个世界冠军提啥问题的，互动一下，咱们一会儿哈，好吧？好的。嗯。咱们北美教练可以放一下那个荷兰的视频吗？这个项目啊，这个是夫妻，他夫妻这个学校两个校长，这个他这个是搞了，他这个学校啊，搞了20多年了，啊，搞了20多年，本来是。2019年我都要和他签合同了啊，把这个项目带回中国，2到6岁就是学龄前了，学龄前对孩子的启蒙，而且准备在北京初步定在北京，不是北京就上海开一家旗舰店，我在国内开这种连锁，和两家上市公司合作，一个益丰啊，他上市公司，还有那个。这个这是中原，啊，中原中这个上海中原，啊，和他们合作搞这个项目。他是你看他每周啊，他是每周家长带着孩子去参与这个，一堂课大约不到1个小时。啊，放完了是吧？哎，小叶，就这个项目，我一来到荷兰，我是2015年我来荷兰，2016年我和这个校长接触到，我就去他这个看他的训练课啊，他在这个。整个荷兰，他是有很多和他就是签约了这种这个就是算是小小俱乐部吧，啊，就是这种到了周末，家长带着孩子去参与，这个你说是像说就是对就是孩子从2到6岁，一个是培养他的兴趣，再就是一个启蒙，那么2到6岁。总共加起来是一年差不多30堂课，啊，2到6岁，每一年的课程，
要随着年龄这个增加，每年的课程难度会增加。啊，当时已经，如果疫情不出现疫情的话，合同就签下来了，签下来就在国内把这个项目就落地了，啊，很，你想想和两家上市公司，这两家上市公司这个朋友这哥们儿都是球都是好球好的不得了，而且都有小孩说，哎呦，说哥你赶快把这个项目签回来啊，签回来以后咱们孩子正好没。他没地方运动，咱孩子没地方玩儿，啊，就当玩儿。他每周有这么个地方去玩儿，说太好了啊，这个事儿，啊，这个，查无名，你们日本那边有没有像类似这种对孩子的启蒙啊？没有，我刚好国栋哥讲这儿了，你就讲到点子上面了。前两天我刚看到一篇日本人的文章，就是介绍你说这个荷兰这种新型的体育教育，他介绍很清楚，他说这种体育教育跟现在的日本体育教育是不一样的，甚至就是跟普通体育教育是教你项目，比如说教你什么跳马，教你什么跳高，教你什么跑步、跨栏什么的。他荷兰人这个是反的，他先让你玩儿。玩完了以后，他在你玩的过程中间，他发现你的特点，你的身体的动作，他观察你身体动作，看你适合哪种运动项目。通过这种玩的性方式，先让你有兴趣，再通过玩的方式发现你的特长，最后用把让推荐你去，你这个人推荐适合做一种什么运动项目。他是这样子一个，就是跟我们现在的过程是个完全相反的。这日本人刚介绍出来，对他，所以。你看他们的，他的课件啊，他就是不断的设计游戏，对，设计游戏，增加就是你和孩子亲子嘛，你和对，家长带着孩子在这个游戏里边互动的环节，他把它设计的非常非常合理，不断的从小就从易到难，2岁了，相对他完成起来比较简单，到5、6岁以后，难度增加，那么到6岁以后，他们都进俱乐部了，开始踢，对正对，那都种，开始踢球，有踢足球的，有 hockey 打曲棍球，荷兰对，曲棍球很厉害啊，荷兰遍地足球场、曲棍球场地，荷兰，咱们这个，我和东哥，我老想和东哥坐一起，就是他们成天骂咱中国足球，就是骂中国足球不行啊，就这帮王八蛋，他们不知道。荷兰4万平方公里，就土地啊，1700万人口，它人口密度应该是非常大的，在欧洲这非常大的这个人口密度啊，就是2个半北京市大，就人家这个整个荷兰啊，2个半北京是16000平方公里，人家荷兰拥有3500家俱乐部啊。这整个荷兰3500家俱乐部，遍地是你除了你足球场就有也有这个就是 hockey 这个和这个曲棍球场地连着的，都可以把那个线一画就是足球场，把线再一变不就是那个曲棍球场地要小一点吗？啊，非常你3500家俱乐部，每家俱乐部最少3块以上场地，标准场地啊。人造草还有天然草，这是人家的基础设施啊！你和人怎么比啊？中国连30家不用3500元，连30家标准的俱乐部都没有。你像恒大，就这样的，就是包括什么申花，这个北京国安都没有自己的比赛场地，没有自己的训练场啊。原来就是国安，他都是租的场地训练。啊，你不用说，不用，更不用说足球人口了。足球人口，从事足球的人的干这个事儿的相关的，100多万，整个荷兰啊，他不跟你说啊。人家这个是讲科学的，就是说他们不仅仅是小孩去运动，他运动完了以后，他要测你身体的数据的。你是，每次运动前，你的心跳，运动后的心跳，你经过一段运动以后，你的心跳有没有变化，你的回复时间有没有变化，他有专门数学模型。人这荷兰这个非常非常科学，所以说这个刚才国栋哥讲了，有荷兰有大概这么多人，这么多俱乐部，他最后导致这个什么结果？有统计数据显示的，荷兰是全世界百万人口中间奥运会奖牌最多的一个国家，
平均每百万人有2.78块奖牌，这全世界是最高的。这运动整个是个运动，这个国家，你自行车王国，你说对啊。荷兰足球，包括了这个什么什么这个举棍球，咱就知道田径，包括这个拳击什么那个自由搏击，这个荷兰你没有不几乎没有不行的项目，人家这儿。对呀、啊，所以我就觉运动得，王国，运动王国，别参考日本了。就是以后新中国联盟搞体育教育，参考荷兰就完了。这不是我们国民有，课就在这儿坐着吗？咱有现成的，就是我对呀、这个，这哥们儿都就是老就对中国这个市场，他就是他，因为他在这边在荷兰发展很难发展，因为什么？荷兰人家都是。遍地足球场，就是领孩子出去活动，到俱乐部去，人家有的家长，不愿去到他这样活动，觉得没有意思啊，就要去直接上足球场去开店就行了，啊，所以他对中国的市场，我就咱那个校长，我就把人名，他的英文名字我把人名字忘了，对中国的市场非常渴望，哎呀，但是我也跟他。当时我把我的计划一说出来，这哥们差点哭了，激动了，对吧？啊，他没想到，我说你哥们儿，我说你有可能要上市啊，在上市公司董事长啊，这哥们儿真的非常开心。他说我只就想把我这个事儿，他和巴塞罗那那边有合作，和米兰那边他有合作，但是都人口少，发展起来对他来说是很难的事。那么我的计划给他拿出来，他一看。真快哭了，哥们儿啊！他说这个事儿看上是王，这个事儿看上挺大，你这个事儿弄得挺大。他说不是挺大，这个事儿一定得要把它弄大，因为咱们有市场啊。啊，真的，咱们这个，咱们是是是，就是孩子的这个启蒙，咱们一定叫他在快乐当中。你看这个，这个小视频这一点点啊。这一点你这点帮助孩子每天，你看人家玩去做游戏快乐是什么样，家长也有个事儿和这个孩子一块互动啊，就设计这些小游戏，家长和孩子的互动，啊，非常非常非常棒的这个项目啊，哎呀，我国栋哥以后是未来的新中国联盟体育总监。哦，啊，这边。对呀，这边罗马里奥战友刚刚好在问将来要不要组足球队，他们在问一下他们还在问郝董去哪了。我觉得战友们就是赵莹姐不在的时候就在问叶女侠去哪了。他们刚才告诉他们了吗？那个令对，可能董事长大年初一布置工作计划任务，打打招呼，后边过了初一以后。十五以后就该这个最不优是，出场了啊对呀、啊，这个郝海东同志不在，我就不能镇场子了吗？有问题问咱们那个小叶啊，问咱对，小叶关于啊咱们有问题就互动啊。将来组球队的计划，羽毛计球划队，羽毛球、足球足那都球。不。那都现不叫在，事儿啊，那都不叫对事呀、啊，儿啊，这很个简单都，的事儿啊。对呀、啊，你这个计划就是根据咱们灭共的计划，对。灭共的进程，对吧？其实这些东西啊，我觉得现在大家都可以做起来，没有什么，因为战友在散落在各个世界各地，你的孩子，你们现在都可以。根据你们当地，然后的这个教练的情况，然后孩子喜爱的运动，你们就都走出去去培养孩子，因为我认为就是你不管在哪个地方，你要让孩子一定要喜欢去爱一个运动，因为这也是一个社交的一部分。对你以后的工作生活，跟别人的交流，他都可以通过这个去传递、去沟通，然后又能健你的身，又能得到你可能和大家分享的一些话题也好，所有的东西，就说一定要让孩子去喜欢一个运动项目是非常重要的，然后。
如果要考虑走专业的话，那你就考虑有很多细节的上的问题，比如说你在你的国家，你的教练有没有能有好的教练啊什么的，就各种细节上的问题。但是现在又不耽误以后，如果你们都有基础了以后，共产党灭了以后，我们可以迅速的大家就组起国家队来了，是不是？所以，根本大家就不要担心，所以什么什么计划？计划就是你们每个人的，这个培养孩子的计划，就是新中国联邦的计划。好棒，鼓掌。很简，咱们这啊，就像荷兰这边，荷兰这边的青训啊，青训系统很完善，人家这个业余俱乐部一年就，像我儿子那时候就200块钱，200块钱发服装啊，发服装、比赛服什么的，就二百，这个叫年费，就200欧元一年，就全部包括了，啊，还就整个的，你教练员这个包括。出去比赛，有时候人家出去比赛是大巴车接送了啊，这个都不用花钱了啊，全部是人家俱乐部、业余俱乐部负担啊，那绝对是对，这边的这些移民过来的，像摩洛哥啊，什么土耳其，一生五六个孩子，人家家里弟兄几个全在各个年龄段里边踢啊，他的那孩子他爹，孩子爹周末就是太。忙得不亦乐乐，一会儿在这个场地看完，大儿子比完赛，一会儿又去小儿子比赛，忙得不亦乐乐，对，都对，这边西班牙也是这样，都是带着孩子，都是去运动参加比赛去的，然后运动场边上都肯定都有一个 bar，有个咖啡厅什么的，家长之间喝个咖啡，就看着孩子在那儿锻炼健身。基本上都是这样的，是的，我看到战友留言说中国的土地都是被用作房地产了，足球场真是太亏本，还有国内市区只要有空地就会拿来发展房地产，所以这就是一个体制的问题。我插一个另外一件事情，因为我也在荷兰待过一段时间，荷兰的话，我觉得荷兰的市。整个国家的规划是非常的好的，您说到好，王大哥说到了，虽然国土面积荷兰的国土面积非常的小，但是它有足够的场地可以拿来做建足球场，不光是足球场，不光是各种运动的场地，它还有非常多的绿化，还有那种大片大片的小树林啊。我觉得很震撼，因为其实这个国家，如果你们去地图上看，是那么小的一个地方，但是它整个的城市规划让人觉得特别舒适。我觉得将来要是中国可以重新规划一下，然后房地产那些现在的楼不都成了鬼楼吗？建了那么高，很多楼也没有地方住，都烂尾了。如果可以有重新规划的机会，将来我们可以建更多的场地，然后更多的绿化，中国的空气也会有好的恢复，这是另外一个话题。查公明，你有话说？我觉得你说的完全可以做到，因为我们回想一下，日本战后整个国家都被炸平了，怎么重建起来的？那种情况你都可以做好，有什么理由做不好呢？另外我还想说个，就是说句老实话，我们这些中国的家长要改变观念的。不仅仅是我们，不仅是我了，我很多你看在国外这个，就是从我们大陆出来这些家长对小孩儿、对学习多关心，对考试成绩多关心，你看看是，对不对？改变观念，自己首对先呀、啊，我觉得最早从自己做起啊。不是现在你不是你就家长们就你们想一想，就说你们考试再好，你毕业什么文凭、什么博士后就都拿到了，但是你在国内找工作，你的孩子能找到工作吗？能，对吧？你家里你没点去托关系，那个你能不能找到一个你跟你专业毕业对口，所有的东西，你的薪资你满意的一个工作，你能不能找得到？就是很简单的道理。
对吧？你所以你就想，你花了这么多钱精力去读这些，不是说读书没用，但是你非得砸锅卖铁读了这来的书，然后你能不能成正比呢？你能不能？你还得去给人家这个什么送礼啦，去勾兑，然后才给你。哎，什么所谓的孩子安排一个工作？你说你这个，这是你们就是说正常的，就是老百姓应该有的生活吗？我认为并不是这样子的嘛。所以就是说，孩子如果喜欢读书，他是读书这个料，当然可以读书，但是他不是读书的料，比如说他喜欢别的什么东西，你一样。就不是说就非得读书，他就是一定怎么着的，他不是这样子的。就是每个人他都有一个自己一个特长，一个什么点，你不知道，孩子他自己发现不了，但是作为家长，咱们要去发现孩子的真正的他的这个闪光点在哪儿，你要把他这个闪光点的这个按钮给开起来，这个光才能打开。所以，我们不要再局限于共产党给你们的这个思想的这种范围里边来这个思考，一定要跳出这个圈子里。是好的，的，并。是，让孩子运动起来以前，自己先运动起来。我们作为家长的，对不对？要给孩子做出榜样。虽然家长不一定是最好的榜样，但是一定是最早的榜样。对，你就是咱们，也就是说，所有的这种习惯里面的思想逻辑，觉得，哎呀，就是最好休息，别累。包括比如说家里面做打扫啊也好，所有的事情干事情，就想着，哎呀，我请个保姆啥都干了。但是有很多东西你不是请保姆能够这个解决的，而且你自己不干，你不去运动。你不能带来其他的一些东西，包括你无形中影响的一些东西。就像你家里保姆是好，你是轻松了，但是你无形中影响到的孩子，是不是他也懒了？他也不会去干。他长大了以后，他也形成了习惯，他也不去打扫，我也不去干。但是生活并不是这样子的，对吧？所以你有些东西就看似是好的。其实带来的是一个反的结果，只是我们自己有的时候平时就意识不到。好的，谢谢。王大哥，您还有什么？我就是，发现孩子，培养孩子的兴趣，还是从兴趣着手，这个非常关键。孩子喜欢做的事情，剩下的就是你去陪伴啊，别瞎指挥啊，你别跟着。你像我原来带着孩子，这个家长跟着看训练，哎呀，这家伙他成专家了，开始讲给孩子讲战术了啊。这是我讲的，就是这些情况，就发现他的这个。兴趣培养他的爱好啊，他就是咱家长给他提供这种平台技术就可以啊。好，哎，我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刚才王大哥的那个视频上，让孩子做不同的动作，然后包括塔高米说，通过不同的尝试来让老师来给他推荐，让他去做什么项目，这种老师的判断是准确的吗？或者是这种发掘天分是可以做得到的吗？我不是很了解这方面，你是要怎么样去发掘这个人是在某一方面是有天分的？你这个练，你首先，咱首先叫孩子这个喜欢以后，他接触这个运动，接触运动以后，再到他慢慢的成长起来，起码小叶起码在14、15岁以后，咱才敢就作为教练员看这个孩子，差不多才有个大概。你不能说一开始就是像小叶这样的，像这个东哥这样的，这个是凤毛麟角，这样的选手很少。你眼前一亮，一看这个肯定行啊，行了，就是他了啊！这样的人很少，大部分人是后天成长起来的，
他一开始没有那么突出，没有那么高的天赋啊。大部分运动员是这样的啊，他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慢慢走出来了啊，不是说一下咱就给他定位，哎，这个小子就是个打乒乓球的，那个就是个弄羽毛球的，这个就打高尔夫，定不了，一下定不了啊。对，你像他这个视频上面的，他是6岁以下的，那这个你孩子就太小了，你只能说判断，哎，这一波里面，看看那个孩子有些的他的跑几步来，跑两步跑步，哎，他先天的他就有跑步那个样子，包括他的灵活性转身什么的，哎。他比较好，你只能看到这些某些方面，他有一点运动能力。你说，但是你说这么小，就是说啊，他去参加什么项目，他能参加什么，那是不可能的。哦、okay. ，对，这只是说培养小孩的兴趣爱好，然后让你的身体的骨骼就都在运动，不光是比如说腿在跑，你手上他也运动啊，所有。是带动你的所有的东西，你所有的运动以后的对你的大脑的发育，它也有好处，让你整个人能够平衡的这种成长。但是你说那太小了，还得大一点，大一点起来以后，你能看能，你就像我们当时在这个大冶的足球学校和羽毛球学校，我们。就是都是从一年级以后的开始选大，然后7、8岁，你这时候你就能，就是相对能看得出来的这个运动能力的孩子强和弱，因为就是从你挑的这一波人，比如一个学校就是一年级，比如100多个人，你在100多个人里面你就能知道这谁好谁坏，你一看就能看出来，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这个。进程的一个程度，对，嗯，好啊，原来是这样。塔高美，您说，我可以回答你这个问题，就是我从技术角度分析啊，这个词你应该听过，叫数据挖掘，哦，也就是说，把孩子的数据如果通过数字化的形式，把他的所有的身体数据积累起来，然后你通过数字去判断的话，那么你的可能性。这个如果作为一个好的运动员，比如说作为一个羽毛球运动员，他需要你的身体的每个部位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程度，你的灵活性，他都有具体的数字。你通过数字模型，你积累这个孩子的数据，积累几年的话，今天、这个、是您说的日本在做的模型、嗯，这不是，这个是、这个是全世界做的。不，塔高米，你说的这个就是相当于是利用科技来一个做一个海选。做一个海选，但是你真正有些东西它还不能完全靠这个所谓的一个数字，比如说你打篮球的你必须跳多高，什么你举重的你必须得你能举着什么，它还不是，你像 NBA 很多篮球的运动员有一些说是塞尔维亚的吧，说有一个、那个跳，他跳起来也不是几十公分也没跳多高，但是他在 NBA 里边有他的一席之地。一席之地。那、就是、对呀、啊，这玩意儿他就是他，你要按照中国按照如果说完全按照这个数字来衡量，比如说像你们足球跑到12分才能上场，跑不到就那是不能上。那是伪技术，那是伪技术。对啊，这个时候你完全就会，那个 NBA 那个选手他完全他肯定就被埋没了，对吧？所以这个东西只是一个，就是起到一个海选的作用，但是决定性的时候他不完全是这个东西作为决定。在现在这个时代吧，就是因为我们的技术还没有发展的情况，所以一定是数据加人工两项一起来，数据给你提供参考，人工做最后决定。但是到了未来，我相信。一定是 AI 通过的。我觉得到了最后，一定是市场决定。你就像足球一样，我这个市场我比如俱乐部羽毛球俱乐部，哎，我能赢球，你管我跑多少分呢，对吧？你管我什么那个这个什么扣球速度有多快有多慢，你不用
考虑这个，哎，我老能赢球不就完了吗？这就是市场决定，有俱乐部跟你签合同就 OK 了嘛。科技的力量，就是说 AI 的力量，到现在为止，其实我们并没有对它完全了解。实际上 AI 的力量是很强的，包括以前七哥讲过，就是包括你像那个他讲的当时什么，就是我记得他讲的哪段啊？对，就是 Get 后边的给你做所有的意见推荐的时候都会用 AI。就未来 AI 它那个智，它那个算力和它的智能，其实是我们现在无法想象的。包括我甚至认为 AI 将以后 AI 将会 AI 监管 AI 管理 AI， 因为人是做不到那一点的。所以我坚信未来所有的社会面面的生活之中，所有的东西都会加入 AI， 这是我的看法。好的，谢谢塔哥。感觉我们的话题已经从体育聊到了 AI 了。没办法，因为现在体育中间有太多的科技手段，你包括足球运动里边，你的训练、你的管理、你的恢复、你的足球就是运动医学，太多的东西已经加入了这些技术上面的那个就是技术含量了。这个东西我觉得这是不可避免的，一定会走那个方向。好的。好的，谢谢。王大哥，您刚才要说？没事，我看时间差不多了。好的，咱们这个叶董事长该休息了，对不对？你不能叫董事长这个太长时间出来啊，太辛苦了，好吧？辛苦了，叶董事长。对啊，这个咱们后面不是这不最近是让孩子运动起来嘛？以后面咱们也整个。那么健身大赛也得要开展起来，是吧？现在咱们在紧锣密鼓的筹备当中哈。好，大家这都得动起来，老老少少，就家长们带头都得动起来。对，战友们也可以，因为我和在德农和战友们沟通，就是大家就是汇总一下，就推荐一下项目，因为咱们这个有。场地限制，咱们在线上这种直播的形式，这种体育项目有局限性，啊，你看，比方就说，你比方说那个，塔古米带着女儿，是不是可以跳一个什么？我看那个摩步舞还是什么舞的那种，是不是可以跳一个舞蹈啊？咱比，就是说，大家也建议。对呀，这个你和闺女一块跳，你们一块给你们打分啊，一块参与，多好的事啊！对吧？啊，你看跳个舞或者是怎么？因为不是，国栋，咱们刚开始第一个项目，咱们在线上，咱们不弄这个什么打分项目，打分项目就参与个人情感，咱们以凭实力说话，对吧？好极了。好，等这个战友们也征集战友的这个发这个。有什么好的项目发到这个咱们这个平台上，咱们也对，咱们有一个健身健心的一个活动筹备，是吧？我们之后有个比赛，请观众朋友们有什么建议？对，战友们有什么好的建议，大家都给群里听测，然后跟农场这个反馈，对吧？然后咱们一块能够。策划一个好的方案，然后这个大家一块儿高高兴兴的，到时候迎接七哥的到来。好，好的，好，也非常开心，大年初一，和叶女侠、叶董事长现在又改名了，没有。